贵州农民挑战欧美科技集团，率先研制出了轻艇飞机，不仅外形炫酷逼真，其内部的驾驶舱、引擎、动力系统更是一应俱全。加满油后，可以携带4人翱翔蓝天。因为太过不可思议，一经问世便引发了外网震动。许多专家甚至断言，此项技术极有可能打破传统的飞行模式，彻底颠覆现有科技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一个大字不识几个的农民是如何研制出轻艇飞机的？这款飞行器一旦普及，又会给人类带来哪些影响？接下来让我们大开眼界。画面中这辆庞然大物就是黄国俊的心血之作。作为一个从贵州大山里走出来的草根发明家，老黄的前半生可谓是步步坎坷。因为家境贫寒，他中学就辍学了，为了养家糊口，只能咬着牙在地里刨食。有一次，他偶然间在电视上看到了一档名为《历史上的今天》的栏目，上面的各种飞行器深深刺激了他的感官。第二天，黄国俊便端着饭碗告诉家人自己要造飞机了。那天，所有人都把他当妖怪来看。在这样一个穷山僻壤的地方，甭说飞机了，火车都见不到，拿什么去造呢？可老黄不管，他当天下午便去镇子里买回了一大堆旧零件、废钢板。虽然都是二手货，但还是遭到了媳妇儿的责备。有能耐你去造火箭呀，就你还想造飞机，你这不是拿钱打水漂吗？看着家徒四壁的现状，黄国俊冷静了下来。经过一夜的深思，他决定曲线救国。几周后，他用几个废弃的电炉发明出了一款带有环保省电效果的节能炉，刚一推向市场就获得了热销。正当妻子以为丈夫终于回心转意之时，老黄又出手了。他拿着节能炉赚来的10万元，一口气全砸在了飞机的前期筹备上。半个月后，当老唐把自己的设计图纸摆在众人面前时，所有人都惊讶地张大了嘴巴。只见这是一个通体由金属钢板打造的怪物，最宽处超过了12米，可以一次性搭载4人。机翼上方遍布着各种类似翅膀的东西，在铁架的支撑下，怎么看怎么像从科幻电影中走出来的。你这是飞机吗？这么多触手能飞起来吗？看着大家疑惑的目光，黄国俊露出了自信的笑容。原来这是一款仿生飞行器，是按照轻艇的运动规律研制的划时代利器。它不仅造型别致，连飞行原理都和传统飞机有着极大的差异。有了图纸，接下来就该施工了。可谁也没想到，项目刚一开始就险些夭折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贵州农民中学毕业，居然领先欧美科技集团，将一堆废铜烂铁打造成了炫酷科幻的轻艇飞机，不仅能翱翔蓝天，还能颠覆未来的飞行模式。镜头里这艘长着8条触手的大家伙，就是黄国俊的得意之作轻艇飞机。为了研发这款划时代的产品，老黄可谓是绞尽脑汁。因为没有什么先例可循，他只好日夜守在田间，观察蜻蜓们的一举一动。甚至为了弄清楚这些家伙的飞行姿态，他还养了几只，圈在瓶子里，吃饭睡觉都不忘盯几眼。就这样，以铁架为支点，黄国俊做出了轻艇飞机的模型，而这仅仅是第一步。为了实现飞向蓝天的梦想，他又联系熟人购买了引擎、钢板等材料。可很快，因为不了解组装技术，只能边上网学边花费重金聘人帮忙。不到1个月，兜里的那点积蓄便见底了。为了筹措经费，老黄一气之下带着媳妇儿就踏上了出外打工之路，靠着给人洗衣服、修家电，一点点地换回了切割机、电瓶等设备。那几年里，老黄一家在村民口中早就沦为了笑柄，因为生活拮据，所有钱都砸去造飞机了。黄国俊连裤子都是捡别人不要的，而他本人因为满脑子都是模型构造，好几次差点把洗衣粉当食盐给吃了。就是在这种极端的条件下，轻艇飞机诞生了。那天，这家铁疙瘩刚一驶入村口，立即就引发了人群的惊呼，大人小孩轮番上前来瞧稀罕。可就在老黄以为大功告成之时，一件意想不到的事儿发生了。贵州农民中学毕业，居然挑战欧美科技巨头，率先研制出了轻艇飞机，不仅外形炫酷霸道，还能自由地在空中翱翔。此刻，黄国俊正坐在驾驶舱内，操纵挡杆在空中自由穿梭。在人群的欢呼中，轻艇飞机犹如外星战船，张开着羽翼呼啸而来，一会儿徐徐盘旋，一会儿急速俯冲，看得所有人热血沸腾。几天后，在热心网友的帮助下，
老黄的这架蜻蜓飞机在外网引起了轩然大波。原来，据专家透露，在过去的10几年里，欧美等技术强国一直试图在动物身上寻找飞机的突破口。相较于人类飞行器的呆板笨拙，动物界中的昆虫们可谓是反应敏捷，天赋异禀。以蜻蜓为例，它可以长期浮空，甚至在关键时刻紧急跃起变换方向，而这正是解决空难的最佳方式。2015年，德国某公司就曾仿造蜻蜓研制了一款机器人，在翅膀的带动下可以自由飞行，甚至还能做出减速、倒退的动作。多年后，我国技术人员从蜻蜓的身上发现了一种名为翼眼的东西，通过仿制，成功地解决了民航飞机颤震的难题。由此可见，黄国俊的这次尝试不仅想法空前，在未来还有着极大的发展市场。就在其试飞后不久，已经有人打来电话，愿意垄断专利了。在各路媒体的宣传下，老黄摇身一变，从大家口中的笑话变为了当地的红人，甚至还有网友千里迢迢赶来，只为拜师取经的。虽然眼下老黄的蜻蜓飞机还仅仅只是初步阶段，制造粗糙，技术不完整，但日后一旦普及，用某些专家的话来说，或将彻底颠覆现有的飞机模式，甚至影响到战斗机、轰炸机的变革。毕竟在许多科幻片中，我们都领略过那些外星科技的魅力。在机械翅膀的高频震动下，沉重的机甲、高射火炮能够自由地升降，甚至还能在空中躲避导弹，做出各种高难度的漂移。这些都是人类迟早要冲刺的领域。谁又能想到，黄国俊一个中学毕业的农民，会抢在许多专家面前第一个造出蜻蜓飞机呢？不得不说，在发明的路上，创意和汗水永远是通往成功的关键。只要你敢去做，就没有什么能阻拦你的。对于这款蜻蜓飞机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喜欢，记得点赞关注。本期视频到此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